我讲的是第一届茅山杯，我对湖北宏志大师的一盘棋。这盘棋呢，当时是我们小组赛已经结束了，那么经过几轮小组赛的争夺之后呢，那么我和宏志呢进入了决赛，所以呢这一盘棋呢其实就是冠亚军的比赛，冠亚军的决赛。这盘棋呢，宏志是抽到红棋先走。现在呢走的呢屏风马的形式，现在很多人呢都喜欢走冰山竞技。我看中炮局的10盘棋大概有7、8盘棋是这样走。对，现在冰山竞技形成5、7炮这个布局，是红方比较喜欢采用的一个布局。那么在2009年第一届茅山杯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呢，这个马八进9这样5、7炮一个进逼，这个变化也是挺多的。所以当时呢，当时的布局的潮流呢，这个宏志呢也是一个年轻的选手，所以他呢对这个布局的信息也捕捉得非常敏锐，也能够随时的适应这个布局的变化和自己变化。这个竹山竞技呢，其实是一个比较老式的走法。后来呢，很多人都走竹棋竞技，那么现在呢又反过来，又觉得竹山竞技也不错，所以这个布局的这个演变呢是反反复复的，但没有一个定式。那么宏志这时候走了一步比较少见的棋，走了一步居9竞技。这步棋呢，一般来说呢，红棋有几种走法，除了冰山竞技还原，一个就是走居2进4，准备把这个兵对掉，他就飞象进兵再上棋，这样是一种走法。还有一种就是走炮8平七，黑的走马3进2，然后再走居2进6，这种走法红的也比较多。那么实战中呢，走居9进1应该是比较少见的。这里面也反映了这个宏志的布局呢，它是不落俗套，喜欢走一些属于自己比较有理解的一些开局。那我接着走一步竹7进1，我感觉这个阵型的话呢，黑方呢还是比较有弹性的，这2个马都走活了。那么不进兵的话也可以飞象，不过我相对来说呢，觉得先进兵的话，这个弹性要足一点，这个有利于这个后手的反击。这个棋呢，其实是红方的刻意的调乱了这个走棋的次序，会形成一种比较全新的局面。所以呢，我也没有再走马3进2了。马3进2的话，其实也可以，红的可能会走居2进6，这是跟目前比较流行的一个布局是接近的。那么我临场的走一个4士进5，我觉得呢，如果这样对调的话，虽然象飞起来，但是呢，黑多补了一手士，这个阵势还是比较厚实的。这步棋呢，我后来才发现有的是走炮8进2，炮8进2的目的呢是不让红方走居2进6，然后呢这边可以马3进子出来，我觉得这步棋也是不错的。
觉得这步棋红的可以考虑走车要进6，那么黑的假如抓的话，对的话，红的可以车6P8抓跑，这样红的形势不错。那么黑方可能会接着跳马，又还原成原来的5-7炮的格局。实战中呢，红是走兵7进1，我觉得红是走棋呢还是比较快的，而且比较积极。在这个布局阶段呢，它也是应该说有一定的准备，虽然不是很充分，而且也走得比较快。因为毛3杯的特点呢，我们这个单方的用时是每方呢45分钟的基本时间，每走一步棋加30秒。所以呢，相对于这个全国锦标赛1个小时的自由运用时间的话，要稍微紧一点。所以棋手在这个开局的节奏上能够基本上走得比较快一点，也选择自己比较熟悉的开局。那么黑的接下来要退下，所以红的车6进士，这步棋也是在红色的这个进兵吃掉的进去，这3步棋应该是一个连贯的一个手法。这样的话呢，就造成了黑方这个象的位置不太好。当然红的也没有什么收获，最大的收获就是让黑的象位不太好。不过黑的下步可以对车，还可以打车，这些手段一旦把象退回去，黑的还可以追停3出来。总体来说，黑的是可以抗衡的。这步棋呢，可以考虑走车要进6，这样黑的泡泡性的就上不来了。走这个的偏稳一点，感觉是有点水手棋，走了这个在对兵，这也是感觉棋，但是应该说这个先手的效率不高，可以进车压过去。如果对车对的时候，红的可以打一个中手，这样红的可能会有一点先手。黑的进炮一打呢，抢着都先手。你就对这个保住边兵，你的对局。现在呢，红的如果冲兵，它就输掉，再把这个吃掉，然后呢，你炮还要走一步，黑的就推到这个地方来，黑的形势也不错。所以呢，红士呢，先从这个兵9进1，保留了一个有生的力量。4、6进5，这个车将来多了一个出路。总体来说，黑方这个阵势还是比较厚实的，所以这个时候，其实红棋呢应该调整策略，还是应该稳扎稳打，对兵。因为如果你又退回去的话，红的可以走车上平的牵住你，你这个炮对掉的话，车对掉，红的可以打中车，这样黑的不好。所以炮8平7呢，瞄住红方这条线，有一点牵制。那么，红这也走得非常积极，走马上进4。不走马上进4的话，黑的有车8进这个点位，对红的有一定的牵制，所以先跳出来，黑的这种不能来这里了。所以呢，我就走车8进9，抓象。这步棋相当重要，其实就是让红方把象飞开，红方的整个阵型呢，也许呢有
因为这步飞象呢，使这个阵型呢稍微有一点散的感觉呢，将来就有可能被对方所利用。其实下棋呢，我觉得就是要尽量把对方的局势搞乱，然后呢也要尽量的避免让对方把自己的阵型搞乱。推到这里守住中兵，因为红的下步就要马刺中兵嘛，所以这个进军是让红的必赢一手飞下再退回来，这个次序是非常重要的。红字呢一看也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棋，可以上一手是进官带电。那么因为黑方的这个车的位置相对来说没有红方这么高，所以呢黑方也必须要让这个形势有所开展。现在呢你也不能退下，就这样人家可以跳出来，马跳出来，所以这个马7进6也是当仁不让。马7进6有一个好处呢，就是不让这个马跳过来。红字呢走了一步炮7退1，避开对方马6进4先手。这时候呢，我接着走了马6进4。其实这步棋呢，我也没有太多的想法，因为现在走到10几个回合，因为双方的局势还是非常接近的。红方也没有什么物质的收获，那么我这边呢也没有什么反击的手段，应该是属于双方相持的一个阶段。这个时候呢，任何轻举妄动的这种冒险的举动，就反而会适得其反。那么红字这时候呢就走了一步水手棋，这步棋呢有可能就因此导致了后来非常不利的局面。这个时候正常的话还是应该走炮5子，先让开，将来有机会再跳过去。结果呢，红字走了一步马4进6，这步棋看起来也挺厉害，一个是吃马逼你，马吃炮，然后我这里还有个马吃象的棋，吃象之后呢一吃，我就去吃炮，那边有一个蒙攻，这步棋看起来是进攻性很强，但是问题恰恰出在这里。结果呢，我就吃炮，再把中途停起来，逼红方这个6路马表开，究竟是吃下还是退回来？现在红字发现，原来的计算是出现了失误，因为如果吃象的话，吃炮，黑的正好有一个马2进3，那么这里象吃的这个马吃的马，这样红的就必须要丢失。所以呢，就是因为这个跳马的时候呢，红字对这个马2进3呢估计不足，因为可以说是忽略了这步棋，所以呢，他才会跳这步马。那么马吃象是不行的，那只能推马了。这样问题也不是很严重，不过马的位置不好。这个下棋呢，其实任何赢棋它都是靠这个点滴优势的积累，它不可能有很大的优势。像这个高手之间的对弈，有时候某些位置稍微差一点，就慢慢的扩大，就会导致一方的失败。那么现在的我的车呢，就从左翼调到右翼过来，要攻击红方的这匹马。红方的马跟炮呢，没有形成有机的配合。一般来说呢，如果炮在这里就可以保护马，可是这炮跟马呢，现在显得有点累赘了，成为黑车攻击的目标。所以呢，红是必须要做出调整，得先推一个炮。
抓马呢，就是让红方的马走开，再是用兵。最终要实现赢棋呢，还是必须要有足够的物质力量，特别是兵，因为我们下棋的时候要吃对方一个大字是很难的，所以往往呢，这个物质的积累是兵卒来实现的，有时候多一个边兵，也足以赢棋。先抓一个炮，为了马6进8上来。那么现在黑的肯定是不愿意对子的，对子之后优势就减弱了。他在打马。我没有打马，走这个，因为打马的话，红的还是要走马，所以我宁愿呢炮呢放到一个位置可以牵制红方的边地，这样这个位置上。这时候就发现红方这个下面的问题了，现在是一个先手，他又得退回来，就少走了一步棋。也就是这步棋呢，黑的又捞一个子，这有2个兵呢，就已经有这个胜利的可能性了。尽管红的兵种不错，有车马炮，位置也不算太坏，但是因为黑的有2个卒，那么现在红棋已经出现了一点危险。我们就走了一个炮7平6，因为现在呢，这个车也不敢随便进去，进去之后呢，黑的中车过来，威胁挺大的，所以他走了一步炮7平6。这步棋也不完全是前招，也有可能会进到这里来，再停在这里。对红方对黑方有一点牵扯，那么我就走车9平6，准备退到这个地方来，就比较稳了。这个地方是进攻的位置，这个地方是有利于防守的位置啊。将来退到这里就停到这里，停到中间来，中卒就可以过了啊。所以这是一种攻守兼备的手法。那么红色一看，如果听任黑方把车退回来，那么红的就没有什么可以利用的，那么索性就放开这个巡河线，走车8进2。消灭了黑方的一个边手，这也是必须要走的，因为在红方如果靠单纯的防守，也不足以阻止黑方两个小卒部的蚕食。那么黑棋就抓住这个机会，把中卒冲过来，中卒冲过来，这样就有可能的话就兵要换一个象，还有一个作用就是对这个马形成一种控制的作用。一旦这个马受攻呢，红方这个整个全局就很被动。刷一下。我当时在比赛的时候，感觉这步棋是有点问题，这2步抓。因为抓了一下呢，我接着走了一个车6平2，这样红马就出不去了，在下面接下来几步棋里面呢，这个红马又被黑方的这个炮啊，这个前面的炮、后面的炮予以的控制，后来呢造成这个输棋，也就是因为这个马不活，所以我觉得这步棋呢，是不是应该就走抓一下可以，但是只有平8。先把这个马先保住，不让黑方车6平2，下一步呢可以退回来抓，这样的话应该形势要比时态要强一点。因为现在你平中炮出将，这里不是杀棋，红的炮守的底气，所以呢这个棋呢也是随手棋，因为其实也没有办法，这个时间也是比较紧的，现在已经经过了大概有30回合的较量。因为可能大家
只剩下这个自由运时也就十来分钟。这个马又出不去了。我的进炮啊，这步棋呢也是跟刚才这个进底车呢也是相似的，就是要把对方的士象搞乱，搞乱之后自己才有进攻的机会。平地现在冲下来，一个是控制红马上一个吃速。现在因为黑方呢，优势比较明显，所以不愿意对车。对了车的话呢，这个优势减弱。红方没有什么好去走，因为这个马不敢随便跳出来，跳出来呢，黑的炮呢可以移到那边来攻击红方，所以就走了一步兵九进，也是闲招。将来有机会是平兵来冲下去，有一点牵制吧。我接着走个炮七退四，炮七退四呢，就是要引红方的车离开位置，离开这个位置，然后可以冲下来发动进攻。平炮呢不让红马出来，只要红马出不来的话，红方这个被动的局面就没办法解除。假如你走这个车二进三也是控制，但是没有炮一平三平，炮一平三呢，平了之后下步就可以进车了，这个车就解放了。先平去守住。我又来，那么红字也是走的比较顽强的，见招拆招。你不走这一步的话，对方一进车，这个马就丢了。现在我也进车，我就下车。然后我就退了一下，转移这个进攻的目标，转移进攻的方向。下步平中炮将很厉害，因为红方不能上士。还有一步棋也挺厉害，可以走这个车二平三，也是围歼红马，紧紧围绕这个主题。下步呢平炮打马，这样红棋也不好下。因为时间的关系呢，所以很难求精确。我也不太清楚哪一步棋是最好。不过感觉呢，这个进攻的大的方向应该是没有错的。那么因为下步将就很难办，所以红的进炮准备从中间垫住。我又退车，我让红炮到中间来。将军，这是平车。这个马没有什么好位置的，只能往这个地方去。那么我也通过这几步棋呢，也达到了一个目的，就是让这个左边的炮和右边的，这个车双炮组，组成了这个有利于进攻的这种态势。因为黑的炮的倒得像，所以
红不能马吃下。这个炮气平移呢，其实也不仅是攻，还有一个防守的作用。这样红方就很难防守，要不一进车就进炮，车炮归边，加上还有这个主，所以就只能出将。炮是瞄准，将来这个兵过来就可以将军了。那么红是见招拆招，炮气进一顶住，不让黑卒顺利的引过来。我就加了几下，因为加一下可以加30秒，但是时间也比较紧了，可能应该说双方都只有5、6分钟的时间自由用手，所以多加几下呢，可以让自己有一些充足的时间来思考一些复杂的局面。加2下之后呢，就表示这个。如果我们的接走退帅的话，那么我下步走炮1对2，这个兵也是会往这里靠的。应该说，这个红方也是很难逼的，关键是对方还有一个后备力量，所以这个棋呢，红方基本上是败局已定的。红是走炮气进一，我也是接走炮1对2，这个红炮将军要出炮，你如果进来的话，我又进车再进炮。所以刚才帅在这里，不好意思，刚才摆错了。刚才这样的话，加2下的时候，我自己都晕了。加2下是这样的，把红方的帅引到上面来，再退，这里这个将军才可以立住。炮气第一，炮1对2，居5对1，就逐6攻，吃掉一枪，再把炮吃掉就赢了。红是走居5平1，这一枪，红方就认输了。因为如果再这么走的话，炮1对1，这样的话也顶住了。这个黑方的车窗炮卒形成了强大的攻势，这盘棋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其实红方就是走错一步棋，你看马是进6，这一步棋呢看起来是带有进攻性的，但是也就是这一个冒险的举动呢，就导致了全局的失败。所以我们下棋呢，其实就是要求每一步棋都很慎重去对待。任何一步棋都有可能走得不好，都有可能导致输棋。